记者王冠仁台北报道。23岁施姓男子日前在便利商店内自动提款机领钱时，29岁简姓男子在施男后方排队等住领钱，简男疑因不耐酒后向施男呛说领快一点，双方爆发口角冲突，两人在超商外谈判后大打出手，简打不赢施，他心有不甘落人助阵，简第二回合在朋友助阵下将施痛殴在地，但警方也获报到场，双方最后互控伤害。警方调查，日前施姓男子在台北市西放路一间便利商店的自动提款机领钱，施领钱时简姓男子恰好也要领钱，站在施后方排队，不过简等待期间讲了一通电话，待电话讲完见到施仍占据自动提款机，不耐酒后上前呛说领快一点，施无端被呛也气得回嘴，双方当场发生口角并到超商外谈判，两人随后大打出手，但简打不赢施，简不甘心打电话找人助阵，他跟朋友再次于便利商店附近与施再战，施寡不敌众，被简等人痛殴，警方说他们当街斗殴吓坏了过往民众，民众随即打电话报警，警方赶到时先将肢体有多处挫伤的施男送医，再根据监视器画面追查简男与友人骑乘的机车车籍资料，循线传唤简到案说明，双方最后互控伤害。